很少可以换气。站起来或许会比较好过气一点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在我的直播间陪着我，好不好？对呀、啊，纵使仍然有一点点的活泼，有一点点的，我不知道。可是我是一个很有诚意的人啊。这首你们喜欢吗？这首叫做《没那么简单》。当主播不简单呀、啊，宝贝们。我每天都绞尽脑汁，我都绞尽脑汁要跟你们做啥的互动，你们才会永远在我的直播间等，停留着等我。我的情窦初开为你们而打开，我的感情为你们而打开，真的。我每场剧是这么的执着跟认真，不管未来的日子如何，是不是？我当然是我们彼此互相肯定，我们才可以在这个直播间。我不辛苦，辛苦的是你们的耳朵，可以在这样子在这里让我就是一直摧残着两三个钟头，一两个钟头。你们好厉害啊！你们欢迎黎明。好厉害，隔壁在刷赞，咱们也来刷下去，好不好？我没有那个多余的本钱可以刷很多奖。谢谢阿姐。当然啦、啊、我都是很用心的啊。是谁在我的直播间啊？Q 安、罗良、Vita、力哥、明安正树、宋雨山、雨神 ，OK。玲珑哥，你今天宠我好多、啊，谢谢你。是一切靠自己。两年前的直播跟现在有差，什么意思？当然了、啊，你看我用过多少心。你看我的用心，大陆叫我拍特辑啊，真的。姐姐，你知道这件事吗？欢迎鱼的经纪人鲁兰兰。大陆叫我拍特辑，他们要帮我宣传。两年前到现在有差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进步很多？有没有用心很多？我的确我是做过不少的功课，真的。所以我就一直觉得很珍惜这一切。我真的非常的珍惜这一切，我不骗你。屌哥，谢谢屌哥。尤其是在看过的那么多的背叛，总是不安，只好强悍，谁能抹杀我的浪漫？没那么简单，谢屌哥，就能去爱别的，全不管变的时机，也许好也许坏，各一半，不爱孤单依旧强悍，不用担心也不用被谁管，感觉
对了就忙东忙西，感觉累了就放空自己，别人说的话随便听一听，自己做决定。欢迎刺青，不想拥有太多情绪，一杯红酒配电影，在周末晚上翻上了手机，舒服窝在沙发里，相爱没有那么容易，每一个人有他的脾气，过了爱做梦的年纪，轰轰烈烈不如平静，幸福没有那么容易，再会特别让人着迷，什么都不懂的年纪，曾经最掏心，曾经最开心，曾经莎姐姐在吗？没那么简单就能去爱别的，全不管变的时机，也许好也许坏，个陈文你怎么了？不要孤单，孤独也习惯，不用担心也不用被谁管，感觉对了就忙东忙西，感觉累了就放空自己。你怎么啦？别人说的话随便听一听，自己做决定，不想拥有太多情绪，一杯红酒配电影，在周末晚上关上了手机，舒服窝在沙发里，相爱没有那么容易，每一个人都他的脾气，过了爱做梦的年纪，后悔